上一期有20几万人看了我们面包车的改装，这一期主要是指正版、龙骨、户外电源、咖啡机、床椅的消费及改色选择。经历一晚上的古法阴干，开始贴指正版，花费325。一般指正版分全贴和调贴，但全贴处理不好，容易产生共振，所以选择了调贴。因为某人说先贴地板踩得更实，所以第3天开工。估量尺寸、裁剪，大致排好位置。现在我们要用这个小推子来贴指正版，撕开背面，用小推子来推，撬开侧边，里面的这层塑料袋是原车的防水。如果你的车也有这种车窗摇柄，不知道怎么拆，我们全网都没有找到参考办法，但汽修厂的人只用了一条湿毛巾，从下往上，很轻松的弄了下来。侧边拆完需要先除尘，再贴指正版，这时候准备一个牙刷很关键。看牙刷像这样的边边角角都能刷到，因为侧边很窄，只有像我这样的小手才能伸到更深的地方，所以贴到了第4天。但贴的时候发现指正版是踩实了，脚也踩出来了，就像口香糖一样粘。所以不想粘脚的可不要学我们。第5天终于要拆顶了，但怕空调拆了会碍事。现在我们准备去木材厂去买木材，然后打龙骨。地面打龙骨是为了找平，方便定制柜子。木条消费45。如果和我们的车一样要拆空调，一定要考虑氟利昂的问题。像我们的车后期加氟大概需要400，我们想着二手车反正早晚要加，人工费当定金100。贴顶时突然来了电话，是送二手户外电源、咖啡机的车到了，总计消费9980，顺风车费用161，卖家还送了1箱奶，邮费45。终于贴完了车顶的指正版，又量好尺寸，定制了车上的床椅，定金1000。我们现在准备去改色，本来是准备复古红的，但是我们怕我们的车型 hold 不住，所以我们准备去改一个双拼色。这个是我们选的色卡。到这儿改装的第5天，总计消费29036元。下一期就可以看到改完色的车啦，有点期待。